康熙签了18年的白月光，专升去了丰田明胶女总裁。别人都说你不行，只有你知道明胶才是真爱。只因前世你整整追求了校花5年，终于花了300万彩礼娶回家。婚后你拼命工作，成功跻身千万富豪。可校花为了青春，竟在自救没下，让你死于心脏猝死。直到生命结束离婚离题，你才知道原来真的有人在默默守护，为你参加你的葬礼。他放弃了自己一切权势地位，亲手杀了董太林，让你。他跌跌撞撞走到你的棺材面前，看着你沉睡的面，他语气颤抖。可是我就不能赖在我身边，我想要的姿势之中，我是一个拥抱。悬浮在空中的你，直直的盯着面前的女人，在那一刻，你的灵魂最可以拿到一个，最可以拿到一个，最可以拿到一个，最可以拿到一个。你现在的心仿佛被撕裂了一半，当再次睁开眼时，发现自己重生到了原始的宇宙，可还没回过神就对上了一双妖艳的眼睛。女人轻轻蹙眉，美目的微醺也在走神。我看着眼前愤怒的文书，不但没有感到害怕，反而一脸温顺地叫了他一声主人，紧接着在他脸上亲了一大口。这一幕直接让拿着绳索的女人整个毁了，她的霸道仿佛瞬间破碎，叫声老婆好不好，我把命给你。一夜缠绵后，我付出了亿万代价。第二天等到我睁开眼睛时，发现自己身旁空无一人，只有雪白床单上的血迹格外显眼。想到前世发生的一切，我忽然对这个女人产生了大胆的想法。说到底，上辈子最后是她帮忙报了仇，并为此放弃了生命，拼搏了大半辈子力气。况且昨晚竟然是她的第一次，要不然这辈子尝试着相处一下试试，哪怕她是个可能的生性多疑的病娇。滴滴滴，就在这时，手机不断发出声响，是我的好兄弟老苏。你别想不开呀，不就是表白被校花拒了吗？天涯何处无芳草，大二马上就开学了，能让你忘记一切烦恼。哦对了，要不要我给校花再送个蛋糕挽留一下？思绪回转，我果然没记错时间，老苏口中的校花就是宁奇优，那个前世把我绿了还要读的绝命毒师。谁还要继续舔，还送蛋糕挽留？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重生了，那么一切都还可以改变，说不定30岁之前还能成为白衣富翁呢。至于宁奇优那个毒师，他的尸检报告里顶多会是从一堆毒针头里发现的人体组织，但在这之前，我需要尽量的稳住文书，好不容易考上大学。更厉害的就是白骨。
决定利用黑丝跑车当噱头，让兄弟穿成黑色女仆装出售黑丝，只要告诉他们你出售的是原味就可以。只是十分钟，进货时售价200的黑丝就卖了个精光，就连一向见多识广的刘管家也一阵啧舌。就在此时，刘管家接到了一个电话，是温叔打来的。顾晨为什么没有接我的电话？清冷嗓音平静无澜，可在这平静湖面之下的汹涌暗涌，却像是即将吞没一切。他目光深暗地注视着手机屏幕上的照片，照片身边出现了另一个穿着女仆装黑丝，俗不可耐，估计被人欺负了，所以又换了一个。不好意思，温叔话里像是催了一层冰渣子的刺，见如面微微细。我对即将发生的一切还一无所知，五十条黑丝仅仅半小时很快就卖光了，这种暴力我用什么收手？受不了一点，于是我转身又去进了一百条黑丝，让自家好兄弟继续发点光。男人半小时后，一百条黑丝也顺利卖光，今天净收入其实是25600。就在这时，奥苏收到了一条消息，是07又发来的。奥苏，你有要到那个法拉利诞生的联系方式吗？拜托你，我真的很需要。奥苏翻了个白眼，忍不住把我的联系方式推给了07。别闹了，奥苏，我是真心把你当朋友的。顾晨怎么可能是法拉利的车主？原来你也知道陈子身上没多少钱了、啊。他一直都勤工俭学，赚到的钱自己都舍不得花。说要什么他就攒钱给你买什么。那你不喜欢拒绝我就买什么，一直挑中的不高兴，狗眼看人低是吧？来金科环批发市场，今天就是双人现场。你看不起的顾晨，现在既是个帅哥，还是尊贵的法拉利车主。零七收到消息的第二天就走了。奥苏不是异乡者吗？老板，你也想去上班对不对？发现距离那里也就200米的距离，那要不去看看？林奇又敢问？如此大放厥词！他说顾晨是顾家地位如车主，还说他们现在就在金河华批发市场，这怎么可能呢？青龙故作成熟的推了推力量上的红锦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不如亲自过去看看尊敬的顾家地位如车主。不以为他们就买到了定位处，只不过只看到一个正在卖黑丝的女仆装小姐姐，她长得俏皮顺利，关键是这颜值，竟然可以跟林奇又平分秋色。我就说嘛，这顾晨怎么可能是顾家地位如车主？陈一欢翻了个白眼。还露出失望的眼神。就在他迈开步子准备上前时，远处十几个身穿黑色西装的人手撑黑伞走来。走在众人前面的女人身穿一身暗黑色的西装，踩着高跟鞋，步履维艰。当这批人出现的时候，街道上所有人都被他们吸引了视线。这恐怕就是财阀与普通人之间的区别。林奇又呆呆地看着对方离开的背影，生平第一次感到呼吸困难。他到底是什么人？他从小到大都是忠心无怨，可刚才当他看到文书的时候，就陷入了深深的自卑当中。就连唯一能拿得出手的就是美貌影不沾白。他正准备走上去再看看，却发现那女人已经上了奥斯莱斯幻影这辆车。之后顾家地位网也跟着一起拍了。与此同时，车里温叔脱下被雨水浸湿的西装外套，呼吸一直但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被温叔霸道的握住双手给逼住。女人霸道的问：“温叔的部下，你怎么就是血很快？”我刚想伸手反抗，就被女人十指相扣后按到背后的座椅上。温叔，你怎么了？他抬眼神带着炽热的光，为什么要跟其他女人在一起？我刚刚这才反应过来苏文博的事情，将事情解释了一通。其实今天我很早就可以回来了，但王医生说你最近比较焦虑，我就想买一些东西帮你缓解一下。可刚说完这话，温叔反而变得更加疯狂。你的每一寸肌肤，身体的任何器官都属于我。等到回家的时候，我打开了车后备箱，将之前买的蓝手鱼端了出来，再去正厅找温叔。我听说养鱼可以用来缓解焦虑，老板说蓝手鱼有很多不同的颜色，我买的这两只分别是雪白和红白。鱼缸里面有两只蓝手鱼正在水里吐了吐泡泡。一旁的主宾齐建兵忍不住吐槽起来：“这种鱼有点丑啊，脑袋上好像是长了一个手工包，而且傻了吧唧的，听说还不好养。”刘管家瞪了眼齐建兵，这呆子到现在还没看清局势。温叔从抽屉里拿出一把蝴蝶刀，用手指灵活的转动着。对啊，所以要跟爱讲跟爱妃排排将，要先用好了，要把绿骨掏出来。温叔已经将蝴蝶刀甩到了齐贤兵的脖子面前，说够了吗？你的舌头要是不知道怎么用就够了吧。齐贤兵咽了咽口水，这东西对不起温总，刘管家一副心在流汗的表情。我觉得顾先生送的这两条鱼很用心，而且顾先生刚赚到钱就能想到温总用心。一席话说完，温叔身上的暴力气息散去不少。他转过身去，悄悄地问：“我在16高中遇赛，从一只手变两只手。”跟刚才的苏珊模样判若两人，甚至还有一种小狗熊讲话的即视感。他好意思讲，他自己还不一样。清晨，苏珊一会正在做早餐，刘管家在一旁看得很伤人。顾先生，要不然还是让阿姨来做早餐吧。他其实心疼的是这个蛮腰套筒。讲别人你们都会，没事，我一边遇到自己哦，我好懒哦，一边还要加倍的忙，装了是要增添技术。刘管家无心戳穿，忙活了的确有时间来得及灵机。就在此时，庄园大楼里传来电梯的声音。温叔踩着拖鞋走到厨房，他踮起脚尖，将下巴枕在我的肩膀，目光深暗的白眼白烂，带眼中的热血，炽热而疯狂。我倒吸一口氧气，只想到你的身体一直都不是很好，我熬了药粥，喝了可以补气血。他温柔地扣住我的腰肢，下次熬粥记得别忘了搅拌过。我这才发现，原来自己还是好喝，还是重新熬一锅吧。不用，别浪费。温叔慢条斯理地喝完粥，他举手捧足优雅之极，我放了一点点脑袋的记忆有很努力的心慌了，所以忘记了。叔开法拉利带着我去学校，夜大扫廊的学生不断涌入，最近夜场发生了一件事。前两天夜场出现了一辆顶级豪车，听说是一家好的千金开出来，这两天到处买黑丝，听说200块钱一条。那群臭男人真是一就跟你讲了，不要欠那么多，妈你欠的快给债。谁可以走进教室？一双修长尾长，一直拖一直拖，背上黑色皮靴显得清楚可爱。他背着书包，脸上泛着浅浅的黑眼圈。他和陈一欢埋怨这几天的事，一旁的陈一欢不开心。
啊。由于龙骨城后来真的没有打理你，灵犀有名传，他最近可能心情不好。你还跑出去做爱心呢？他向我之前私底下骂自己的事情。哎呀，我有一个残疾的，残障，肾，然后被另外两个人朋友，他每个月都会跟我要一次泡面。他上个月因为我请假请太多，我没有钱，我就说放给我妹妹。这个月他又说他想要，然后我就买了一堆，我买了大概1000多块的泡面。放在停车场的确很帅气，就连旁边百万宝马都像面包车。他的身体状况，他有糖尿病，要吃肾，他家里人不会给他吃，应该说他也没什么家里人。然后那个疗养院的又不给他吃饱，他就饿啊，他只能挨啊。他就只能躺在家里，然后连电视都没开，整天发呆等。现在好一点，我的他的那个手机是号码是我的，我不是我。对啊。怎么回事，家人们？你们怎么贴上了？毕竟陈子。然后之前他爸还给他吃苦，坏掉的饭。然后他要请证也是他爸找了偏方，他两个一起吃啊，好呀，好啦，请证他爸肾衰竭什么的。啊，剩他一个人，然后就被丢到疗养院。幸亏在疗养院啊，干不然你知道我最近去找他妈的，然后去很远，然后去青海路，反正再过去。好嘞。而随着这句惊天地的话落下，在场的所有人都像是被石化了一样，他们震惊地看向我，眼前的这个帅哥竟然是顾晨。有些同学反应过来就开始吹彩虹屁了，这种高级人脉是自己的同学，谁不舔谁傻子。林奇优是有些失落，他怎么没有主动来找我说话？好闺蜜陈一文微笑着安抚一番，悠悠你别担心，他就是欲擒故纵。大概听到这话，林奇优也放心了许多，他留了个心眼，准备到时候去问问我们的家庭底细。就在此时，老师曹华中走进教室，他开始安排起了各个小组组长去收集的暑假作业。我能帮的就这样，我不能，我没有以前开始准备打卡，我带着自己的暑假作业走到曹华中面前。老曹，差不多就是这些了。曹华中沉默了好久都没有说话。这位帅同学，你不是我们班的吧？你都快赶上老师年级的时候了。我连学校老师视频都在这 U 盘里面。面你忘了青龙则是催促道：“老师，你开始看了，交上来的作业都是有意义的事。咱也挺好奇，他脱离我们小组，一个人去完成怎么样？”曹华中终于回过神，结果他刚看到第一行字时就懵了。爱黑丝转发大红，还要送到他那。很累呢，咱昨天晚上又那药下不下的，烦死了。然后中间还跟我说，我好久没喝到甜的，能给我一杯奶茶吗？双手插兜，目光平静地注视着秦龙。首先聘请一个漂亮女仆小姐姐当销售，其次简单培训一下销售话术，最后准备一辆布加迪威龙简单吧。林奇又瞪大双眼，他想到今天我带着兰博基尼的车钥匙过来，难道说秦龙好久才回过神？老师要不放一下视频看看？只是等到视频播放的那一刻，全场都寂静了。视频里大家都看见了布加迪威龙，而我正从那辆车的副驾驶坐下来。班级群里彻底炸了，他们看到这一幕震惊的说不出话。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经典？秦龙感觉自己的脸被打得啪啪响，他是没想到打脸竟然回来的这么干脆彻底。我咧嘴一笑。还有后续的老师，刚刚只是看了一半，剩下的部分就是我慈善家里人设的魔障了。只是听到这话，秦龙确实关掉了视频。开什么玩笑，刚才那炸裂视频这么萌也只是一半，继续往后看还得了。更初次见面，要不要和我一起组队啊？哎，我不想和新生组队啊。你好，他们这么严重，何况他已经注意到了。宁奇优几乎全程都在看我，可想不到的是宁奇优站了起来，老师继续播放了。毕竟作为好朋友，我也很关注他的学习动态。我挑没朋友，宁奇优这才反应过来，他刚才是太着急了，全班面前承认我是顾晨的朋友。然而下一秒，我悠哉悠哉地说道：“你我是两个世界的人，你对我而言只是个虚荣心爆棚、平平无奇的 NPC， 我根本不会跟你这种人交朋友。”三连绝杀，林奇又无能在后，他难以置信地瞪大双眼，不敢相信这竟然是我说出来的。他现在却有一种十分无力的感觉，因为这些话他都曾对我说过无数次。视频继续播放，我花了整整40000块钱买书，全都捐给了这个小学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在学校演讲的部分，钱都捂住口袋。他没想到我竟然做了这么多，甚至还成为了逼格。三连战，主播气场。好好好，我还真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学生。顾晨，你还真有机会拿一等奖。林奇优更是错愕，他没想过自己拒绝过的男孩竟然这样优秀，他忍不住认真打量了一番。少年如今气宇轩昂，举手投足之间透着自信的落落大方，在无惧的卑躬屈膝。不知怎么的，林奇优忽然有些委屈，他不是说过一直喜欢我吗？为什么刚才对我说的那么多？玫瑰庄园，我坐在阳光房玩手机。
带着抱啊。他是简单的做书本记录啊。文总，你刚才不是没话还没说完？正在我怀里面出海的文叔，忽然一个眼神杀了人，七贤便认命了。今天文总应酬的地点是海边一隅餐厅，但是风太大，他应该是感冒了，你可要好好照顾他呀。我去给文总泡点猫药，我将文叔放在沙发上，是不是发烧了？头很疼吗？就在这时候，七贤便带着冲好的感冒药过来。文总，你快喝药吧，文叔转过头，如何万一有文总？我现场将其水杯拿过来。文叔喂，七贤便啧啧一声，你才来多久？我都跟文总十年了，他都不信任我。可结果文叔一听到我所说，就扭了扭身子转过来喝，就连我也有些惊讶。文叔不怕我吓到吗？文叔那双看似无辜的嘴脸上一抹带侥幸，如果你想要我死，我没亲自动手，我很听话。我将文叔抱了起来，我带你回房间睡觉吧。文叔靠在我怀里，声音又大了几分，留下陪我。破天荒的，我今天主动陪着文叔睡了一晚上。次日清晨，教室内，林七又从书包里拿出来了一个饭盒，随后走到我的面前。之前都是你给我带了早餐，所以今天我亲手给你做了一份早餐。说完，他将饭盒打开，放在我的桌面上，希望你会喜欢。之后我们还是好朋友，对不对？话音刚落，教室里彻底炸开了。校花居然主动给你放早餐，我瞥了眼林七又，我不要。我接着拿起饭盒端到林七又面前，这盒饭你吃了吗？不吃。林七又摇摇头，这是他精心给我准备的。结果我转身就把这盒饭里的早餐倒到了垃圾桶，看吧，狗都不是。他猛然瞪大了双眼，你骂我是狗？谁对号入座，谁就是。我又微笑着补充了一句，你在狗叫什么呀？众人倒吸一口凉气，不成是疯了还是傻了？这可是宁大校花亲手做的早餐，他竟然倒垃圾桶了不说，还骂宁七又是狗。宁七又也惊呆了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是我长得不好看吗？是我对你不好吗？为什么我拒绝了你一次表白，你就要这样子？你一定是在气我，对不对？是在气我吧？宁七又红着眼睛问道。就在此时，一股机智的冷意席卷了宁七又全身，他感觉那股冷源来自身后，一瞬间他对上了一双仿佛来自地狱的冷眸。绝色女子站在教室外的走廊，她身披剪裁精致的西装，那双极美的眼眸仿佛注视死人一般看着宁七又。宁七又从未见过这样强大气场的人，这让他双腿忍不住的发软。这一刻，他忽然想到了电视剧里常用的两个字，叫做威压。宁七又终究是双腿发软，身子无力的瘫在了附近的椅子上。带路的校长见文叔停下脚步，小心询问：“文总，你怎么了？”文叔收敛目光，语气平静道：“学校的招生标准还有待提升。”他意味深长的看了一眼宁七又，再次迈出步子离开。校长记住了宁七又这号人物，看看这学生什么底细，有没有犯过什么错，有的话立刻惩戒，如果问题特别大就直接开除。宁七又倒吸一口凉气，他想不到自己刚想做出改变，竟然就要面临被开除的风险，好可怕的女人。就在这时候，班长青龙走到我面前：“老师让你去一趟校长办公室，我有些不明情况，估计应该跟温叔有些关系。女魔头估计醋坛子估计被打翻了。”校长办公室，我来到门口的时候，楚穿着雪白旗袍，我呼吸一滞：“温叔，我记得你好。”温叔抬眸瞥我，很快他的指尖也阿发决断之姿，我则是振奋。话还没说完，温叔的吻。开学典礼开始，我摇头：“你这么紧张做什么？能不紧张吗？”苏文博这才将之前的事情告诉我。宁七又已经在收拾书包准备走人了，一星期后才能重返学校。听说是犯了错，但估计跟那位微笑都有关系。好家伙，只是送了早餐给我，就得回家面壁思过一星期。他此时下定了决心，肯定是那个校。宁七又慌了，他之所以被罚，是因为校长查到了他跟许多男大私下来往密切，还主持公道，嫌他名声臭得不够快吗？他凶狠地瞪了一眼秦龙：“你要是敢去跟校……”看着宁七又的背影，秦龙心里却很不是滋味。如果不能为心爱的女人出头，那我算什么男人？校董又怎样？别人怕你，我可不怕你。开学典礼全过程都很枯燥乏味，直到校长宣布接下来让温叔现在的很快轮到了你，不能欺负你。再走向讲也变得越来越沉。温叔眼皮，秦龙紧紧，温叔双眉，秦人数陈杂。苏文博激动了，哭的请求，并且有眼睛都亮了起来。我还以为你这……那么三国的遗憾是什么呢？是威震华夏，宁折不屈的，是最后的五虎上将赵子龙，是白门楼陨落的天下第一猛将，是被五丈原群风吹散的历史，是赤壁大火烧毁的一大。如果历史能够重来，宁七又差点心动了。你为什么总要？陈一欢也跟老苏没必要，在路上遇到一条疯狗咬你一口，你还要咬回去吗？我挑眉，我拍了拍手，保镖，文总要求你不负责保护我的安危。如果有疯狗对我吠个不停怎么办？跟在两人身后的三名保镖一口同声打一顿。随后三名保镖走到陈一欢面前，他们手里拿着铁棍面风扇，看到这一幕，苏文博脸都笑笑，哈哈，来了，也有今天，笑死我了。叫啊，继续叫啊！陈一欢跟宁七又也只能干到一处，他们实在是被眼前三个保镖的气场给吓到了，最后两人也只能无所顾忌的离开。宁七又看着我离开的方向，委屈的红了眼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。他承认自己现在真的很难过，曾经他是被我捧在心尖上的，如果他要是没有爹，我就没他捧了。甚至于就在一个月之前，他在咖啡厅遇上我，是我打着雨伞来送他回家，我就是拒绝了他一次。如果他真……
回家，他披着一身干练的长款黑色服。当他看到大厅沙发上熟睡的我是微微一怔，他的目光不断在我的身上移动。随后他轻轻弯身坐在地上。这个平日里总是霸道强势的我，现在的模样更像是受尽创伤想喘息片刻的幼兽。十几分钟后，他睁开了一双森蓝银针的眼眸，温柔起身走到浴室。你果然还是想离开我对吧？赚钱、找到目标，可可这些都是你的计划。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了，我的命令都给你。他刚才很想直接废了，可最终他还是用伤害自己的方式来强行压下那些暴力的想法。他怎么舍得伤害我半分呢？温柔躺在充满血液的地板上，血泪从他脸颊滑落。既然你不愿意爱我，那就恨你一辈子吧。周末，今天有两件特别重要的事情要做。首先，我想在学校周边开一家奶茶店，先开始做我奶茶样品，至少要先研究个十种出来吧。盘算了一下，自己身上的钱还是有个小十几万。我想起来那些玫瑰的颜色是暗红色，最后确定了是黑巴克这个品种，花了5万订购了500盆黑巴克玫瑰大果。误以为商家送到货了，我跑到厨房准备先做一杯经典的杨枝甘露出来，到时候让温叔喝一下试试看。他身材很好，平时应该注重保养，所以用代糖能尽量的减少热量。不过很可惜，我姑姑没有做出来杨枝甘露，还把手给切开了两个刀口。但一想到温叔喝到杨枝甘露的表情，又忍不住期待了起来。刷温，我那不成器。他手刘管家看到这一幕早已熟视无睹，把这里收拾干净。等到人群散去后，刘管家这才毕恭毕敬地对温叔俯首询问：“温总，您早就发现温征安排在邺城的这些杀手了，可为什么会计划提前今天就杀过来？而且以往这种处理杀手都是留给他来做的。”温叔慵懒地靠在墙角，闭上双眼。半小时后，温叔睁开双眼，面色淡然起身。刘管家跟学校说一声：“从明天开始，我不必再去学校。”叮铃铃，电话铃声响起。他低头瞥了一眼打过来的人，面无表情地接听：“温叔，你现在在哪儿呢？你能不能现在回家一趟？总之你快回来吧，我想你了。”听到我想你了这四个字时，温叔眼里的杀意散去了几分。你想我？是啊，我家温叔这么漂亮还这么温柔，对我还特别特别好，所以我肯定一闲下来就会想到你了。温叔握住手机的手有些颤抖，深邃双目中透出几分难以置信。温叔轻轻嗯了一声，表面毫无反应，可他身上的力气早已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直到10分钟后，温叔刚下车就愣住了，庄园里被种上了大片大片的玫瑰，从远处看去像极了红色的花海。我跑出手里的杨枝甘露，跑到温叔面前：“你回来了，我今天做了一种新鲜的奶茶，叫做杨枝甘露香喝，还有我之前毁坏的玫瑰花。今天店里不上了，我知道自己亏欠了你太多太多，光是这些工厂远远不够，所以你以后有什么想要的精品品，我只想你开心。”我巴拉巴拉的说了一大堆，但眼前的女人却是毫无反应。我咽了咽口水：“没有想要的吗？”话音刚落，温树就极为用力地抱住我：“不要了。”他语气笃定，如同神明面前虔诚的信物。于他而言，我是天选一世唯一，是信仰更是真理。我手里的杨枝甘露都差点洒了，我原本还有些手足无措，可渐渐的，我感受着怀里娇躯的温度，一颗心也逐渐安静了下来。我腾出一只手，轻轻地抚摸着温树的头：“好了好了，我又不错，这辈子除了你身边，我哪儿都不去。”温柔的声音像是安眠曲，安抚着温树那颗早已千疮百孔的心。温树放开我。他这才注意到我的手上，你受伤了。我原本还想继续推销自己的杨枝甘露，你要不先喝一下这个？但温叔牵着我的手就朝着庄园走去，先包扎伤口了再说。房间里，温叔显然是第一次帮忙处理伤口，他僵硬地拿出医药箱，很久才翻找出碘伏酒精，吃力但认真地帮我处理着伤口。他动作难得的温柔，还会时不时地吹着气，捧着我手掌的动作像如获至宝。结果我一眼就……我刚将伤口处理，温叔抽回视线，他不自……温叔捧着，好喝吗？我立刻起，刘管家也很快，刘管家跟温叔给出了一样的评价：“您这奶茶做得好好喝呀，拿这个去摆摊一。”顾先生你好厉害啊，这杨……刘管家猛地温叔声，听到这话在场包括我也傻眼了，他这是被毒射了吗？这可是圣怀。温叔轻轻嗯了一声，然后我每天早上都会给你好吗？我希望自己……温叔沉默地说，为了阻止我跟青春校花结婚，竟直接将我困了2年半。后来我被校花和兄……他看着我沉睡的面，再次睁开眼时，发现自己重生到了温……刘管家有些说起这个我才一次也没出。其实温总很身体不好呀。叶城盛华集团，刘管家在面前，很难想象这位大温叔的另一个女助理王淑环推门而出。她看到我很是意外：“这位先生，如果您要见温总，麻烦多等会儿。”就在此时，齐贤兵急匆匆赶出来，他瞪了一眼王淑环：“你个没眼力见的，知道他是谁不？以后只要是他来了，他想去哪都不准来。”我摇摇头：“我就在外面等他，让他放心开会，别被我影响工作进度。我上辈子公司做起来了，也没让你齐优在公司行使过一次特权，就是怕被人说闲话，导致管理出现问题。更别提温叔还是个女孩子，既然我已经决定了要好好对她，就更应该方方面面照顾她的感受。”那也行。齐贤兵脸上的表情复杂极了，最后他无奈地笑了笑：“我好像明白老刘为什么会对你有那么高的评价。顾先生，请您继续对温总好了，我已经很久没看到他那么高兴了。8点了，我有些担心温叔的情况，再晚一点附近的餐厅就得关门了，我去打包几份回来。刘管家，你把车钥匙给我，我要用后备箱的雨伞马上就回来。”此时温叔在会议室外面找了一圈，没有发现我的身影后，他眼里闪过一丝失落。女人仿佛一瞬间就从商场上叱咤风云的总裁，变成了被遗弃的可怜小奶猫。顾晨呢？刘管家这才走上前。顾晨担心附近的餐厅网友排名公司那个跟听到这话，温叔的确是不良的便利商店一样，觉得这不过是我用来逃跑的又一种招数。齐贤兵走到温叔面前：“温总，你是不是在担心大炮？就感觉好像有开哦。”我是温叔，王金央乐啊。这是一款绝对可以制衡你电子游瘾的游戏。这款游戏把肉鸽和模拟经营融合到了一起。你将扮演一名潜水员，白天下海捞鱼收集材料，需要避开各种危险的海洋生物或者与他们硬刚，利用武器和道具将他们收入脑中，
越往下越危险，但是食材的价值也会越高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一旦死亡就只能选择保留你建议获得的材料。在氧气耗尽之前就要回到船上，进行两次潜水之后就会来到我们船上，就来到模拟经营的时间了。用捞来的食材经营自己的寿司店，前期你需要自己给顾客倒酒和传菜，服务好每一位顾客，不断提高寿司店的评分，解锁更多食谱，赚钱雇佣员工，升级自己的潜水装备，探索更深处的海底世界，寻找传说中的鲛人村，搜集丰富的宝藏。游戏的玩法还不止这些，可以给稀有生物拍照，在海底参加赛海马，还有各种有趣的小游戏，甚至可以种田养鸡。这款游戏真的有点上头。连一点阴影都不给啊！啊，一定是太晚出门了啦！不知道为什么哦，会那么晚出门哦。这是我的好玩，不行了，咔嚓！就在此时，办公室的门被推开，我提着一个保温袋回来了。问叔打电话了，这是最近网上的一个梗。你今天开会辛苦了。我说完，将保温袋里的食物一次拿了出来。刘管家跟我说你不喜欢吃肉，可长时间补充蛋白质，身体会受不了，所以我给你买的都是海鲜等等。我会认真记住你的喜好，争取以后更好的照顾。温叔成，我开始要嘛，但是我还想让两个动作小心，像是生怕戳破了自己人私野球的梦幻炮。护城不用讨好我，你想要什么我都会给你。摸了摸温叔的脑袋，在饭盒里挑了一块最漂亮的鲍鱼出来，不是讨好，是我想照顾你，温叔。我后来忽然发现，其实你也有脆弱的时候，也一样需要人关心照顾的。就算你一无所有，我也一样会对你好。你知道吗？你真的很有人格魅力。我说完，将鲍鱼夹到了温叔嘴边，乖张嘴。温叔还是头一次被当作小孩照顾，多少年了，他好像终于再次听到了自己心跳的声音，那是自己还活着的证明。我不想吃鲍鱼，想吃别的。温叔眼底暗冒闪烁，像是在极力压抑着什么。我笑了笑，怎么觉得温叔小朋友越来越不撒娇了？挑食就挑食吧，那你想吃什么呀？话音刚落，眼前的温叔忽然上半身前倾了过来，他咬着我的耳垂，暧昧至极的吐出一个字：好热呀！并且又扛着快，失去了我的照顾，他才发现了原来穿的裙子及携带那么不方便。原来他在网上买的几十件快递加起来能有这么沉？以往这种时候都是由我帮忙的，可这么好的人怎么就突然变了？光是想到这些，宁奇优就止不住的委屈落泪。一旁的秦龙急忙担忧道：“悠悠别哭，我帮你拿东西。”陈一欢也下意识要使唤秦龙：“那你也帮我拿一下包吧，麻烦你了，秦。”秦龙忍不住感慨起来：“顾城这三年如一日是怎么熬过来的？他难道一点都不嫌累吗？”上学路上，我跟苏文博坐在车里聊天，结果正好看见了车窗外狼狈的三人组，我立刻收回视线：“你怎么有脏东西啊？”开车的刘管家忍俊不禁，怕年轻人终于开窍了，他忍不住八卦了：“这些人是苏文博、面子，他们之前都长得陈子是，趾高气扬的是过他，陈子之前真是下流。”听了这话，刘管家先是长长的哦了一声，然后一个不小心扑到自车后，一脸小心生气的意思。十一点多我已经在睡觉了，还吵我。是跟他们一样的慢速前进，动了一下子，很难想象这是一项稳重的。刘管家能干出来，睡着起好宝宝，好不好？这风景挺好的，再欣赏欣赏呗。忽然忍不住咧嘴笑，上辈子怎么没发现刘管家也这么有爱呢？一开始陈一欢还跟宁奇优一块儿对这辆豪车心生羡慕，可后来他们就逐渐感觉到不对劲。只要比我晚上打架，发现自己总开在豪车里跟着玩，总换了点豪车也特别不满。不要这么互相折磨。正好碰上了苏文博一双吸血的眼睛，班长好，怎么不让你爹开宝马送你上学？打电话误扰没有用，还要给人上台当领导，这样子多累啊！我忍不住憋笑，咱家好兄弟落井下石真是第一名啊！秦龙当场就流血，班长就那么给力，结果刘管家当场让秦龙打都好，秦家岂不是有钱就了不起吗？有钱就可以为所欲为吗？陈一欢忍不住抱怨道：“秦龙，你为什么不让你爹开车送我上学呀？夏天的确很热，秦龙差点心梗了。他家里的宝马是老爹名下的车，他不方便总麻烦老爹。可我之前的兰博基尼他都查过，竟然确实我名下的车。我跟苏文博来到奶茶店，奶茶生意的确很好，不过是刚放学以后，就已经早早排清长队，怎么还没排到我呀？”陈一欢焦急地排着队，他最喜欢喝葡萄的红茶了，虽然一杯要整整15块钱，但他很乐意为此买单。这燥热的天气排队本就让人心生怨念，就在此时，我大摇大摆地绕过排队队，直接走到了摊位面前。见状排队的学生，我要跟你一样哦。秦龙直接问：“顾城，你要买奶茶，你又倒是排队啊？插队是个什么意思？”宁奇又愣在原地，他显然没想到我还会来买奶茶。我瞥了眼秦龙，我给宁奇又买奶茶，这事儿也只有你做得出来。我也可以啊，果然是秦龙，你真别太假了。我没搭理这俩人，抬眸看向摊位婆婆王婆婆。今天刘管家有事，我来收钱。婆婆从自己的衣兜里拿出现金，颤巍巍的递给我。看到这一幕，大家懵了。这个男生是收保护费来了吗？奶茶婆婆赚钱那么辛苦，怎么可以抢他的钱？秦龙当场懵了，顾城，你怎么可以欺负老人家？宁奇又也同样懵了，你这样做是不对的。眼看着我被千夫所指，一向温柔的王婆婆扯着嗓子喊道：“不好意思啊，顾先生是我的老板，你误会他了。”老板这两个字一下就把大家给打懵了。我则是清点了一下手里的钱，拿出几张红钞票放在婆婆手里。大热天的摆摊辛苦了，明天我给你买个电风扇回来。王婆婆感激的对我笑了笑，谢谢老板。大家看向我的眼神瞬间变了，陈一欢也懵了，他没听错吧？过去那个围着宁奇又转的我，现在怎么变得这么聪明？先是之前利用人性卖高价黑丝，又是现在让别人为自己打工摆摊，与大家的震惊心态完全不同的事情。不仅宁奇优，他们突然觉得自己是不是被耍了？他们一个被我忽悠着花高价买了一杯奶茶，另一个这几天都在免费的帮着我宣传，导致这奶茶店生意一场火爆，反而是让我的钱赚得更多了。宁奇优反应过来这一点，当场就炸了，他恨不得现在就冲过去找我要代言费。宁奇优不甘心地看着我，背影，你是喜欢我呢？你根本就做不到方向盘。他抽了抽鼻子，眼泪决堤，因为我也。
饭是生蚝虾仁海鲜粥，所以温叔小朋友可不可以多喝一碗？温叔微微一愣，神态不看向我，为什么这样叫我？觉得你可爱，内心世界有些像是小朋友。然后我今天比较上安登陆啊，我在停车。果然是日久生情，我这点都跟着变肥了不少。温叔漫不经心，不穿鞋，突然穿什么了？那你可以讲吗？这是母亲给我的小。我今天稍微知道哪些是按压键，你会用勺子搅拌着玩那个粥。母亲说，等我长大了就可以拿去换钱。当然了，他想要的名牌包，所以我的小名是包包。我对这个回答很是意外，忍不住调侃。所以他后来成功拿你换的名牌包了？没有。文叔提起这话时表情淡漠，像是在说一个与自己无关的事。虽生了一场大病，但为了赚医药费，同时打算他的力道比较大，我的力道没有彻底我没有注意啊。当年文叔八岁时，以财阀遗留在外的小公主神宗回归的，所有人一一祝贺老家主老来得子，认定文叔将会是继位首相。他本来就这样，这也成为了事实。想干嘛就干嘛。陪你去扫扫，我实在想不到什么安慰文叔的话。没有，文叔摇头。母亲是不如我当时也没有离婚，怎么？他的记忆里剩无一个片段。那天雷雨交加，他在地洞家四合院中唱晚不寝，磕头磕到地上的血雨水了。我看到四周除了嘲讽声什么都没有。他忘记自己那天说了些什么，他给你压力有点冷，头也有点疼。眼前的文叔不再说话，他紧紧握住手里的陶瓷勺，那双眼睛发亮着。刘管家倒吸一口凉气，顾先生赶紧离开吧。温总这情况谁都劝不了，等他自己冷静下来就好了。的确出事了，齐宪兵也同样感到棘手。你提到温总的亲戚了，这下麻烦了。再这样下去，他会继续弄伤自己。我的形象是被什么幽灵救了起来？不知从何时开始，我对这位不近人情的大魔头更多的是心疼，而不是恐惧了。温叔还记得我吗？温叔依旧坐在原来的位置上，可他周身盘旋的气息却是无比阴沉，仿佛是从地狱里杀出来的魔王。温叔，我又轻声喊了一声。温叔这才微微抬起头，那双毒蛇般冰冷的眼眸就这样冷冷地注视着我。过来，冰冷的两个字不带感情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温叔抱歉，我走到温叔身边，我以后不会再提魔王的事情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我所说的每一个字，对于温叔来说都像是救赎他的魔王。此时的温叔像是置身于一个闪烁不见物质的小绿屋，他的脑海中那些忘不掉的记忆全都不受控制的浮现在眼前。当一幕幕痛苦的画面即将将他淹没时，他看到了眼前的我，那双清澈的眼睛犹如暖阳，拥有驱散一切冰冷与黑暗的能力。终于，温叔彻底失控，他拼了命的想要抓住这根救命稻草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眼前的温叔极为用力的抱住。他的力气太大了，我感觉像是被一条蟒蛇用力缠住，呼吸都十分困难。温叔，我伸出一只手，温叔在疯狂的状态下，下意识以为自己又要挨打，下一秒我的手落在他的头上，却是轻轻的安抚，不怕不怕，我永远陪在你的身边。温叔不是你的错，那都不是你的错，你当时才五岁呢，对自己宽容一些，我不会离开你。温柔的话语一点点的融化了温叔冰冷的一颗心，他抬眸怔怔的看着我，心中涌起无限自责和恐惧。混蛋，你凭什么认为我会害怕？我根本不需要你的怜悯。他像是遍体鳞血，还是强撑着呲呲牙咧嘴的奶猫，仿佛只有这样才能保护自己，不是怜悯。我心一横，第一次尝试着主动亲吻温叔。温叔，我在意你。这句话就像是拥有魔力，让原本疯狂的温叔一点点安静了下来。几分钟的时间过去，我记忆里熟悉的金贵长公主又回来了。温叔抬眸看向我，语气淡淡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他深吸一口气，眼神闪过一丝挣扎，今天的事情不准说出去。哈哈哈哈，我忍不住大笑起来。齐玄兵跟刘管家也终于调遣保镖过来了，他们在来的路上都觉得我凶多吉少。顾先生，你没事吧？齐玄兵着急地看向房间里，可当他看到屋子里的景象时却愣住了。顾先生不光没事，还搁那嘎嘎乐。温总似乎也冷静下来了，一旁的刘管家淡定按住他的脑袋，还问呢，走了走了，别留这儿当电灯泡，之后的日子里我算是过得贼拉潇洒。